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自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灾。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政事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逃。是龙及肱骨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患病解却孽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五佛十叩首。一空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山草开妙玄。隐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俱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尽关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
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韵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甚至于此离苦轮。260守一，武器招远一气飞。莲花座上会丹瓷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山照世间。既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政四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逃。世龙及肱骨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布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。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请在人天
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千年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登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再空三空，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10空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
月会菩萨，月会菩月萨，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祈求止息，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世界界和和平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祈求调雨顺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国民安，泰民安，是否知道？是所是所知知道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圣昭慈格昭采纳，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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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师庭慈悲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浅显，大家晚安，感恩，金銮浅显导读，谢谢你。那你说谢谢，拜拜。稍等一下，你说礼拜四